大家好，今晚由张雪慧和叮当和大家一起看天气。一股东北季候风正是影响华南，本港今天是大致多云，部分时间有阳光，吹和缓的偏东风，日间市区气温徘徊在22至24度。不知道明天的天气又怎样呢？一起看叮当预测。多谢天当预测，听日系大致多云，稍后有一两阵雨，气温咧介乎22至25度，吹和缓至清劲嘅东风，相对湿度系介乎75%至90%之间。跟住睇下未来几日嘅天气啦。現時影響華南沿岸地區的東北季候風會在今個星期中被一股温暖潮濕的東南氣流取代，所以星期三和四都會暖一些，星期四的最高氣温有27度。不過留意一股強烈的東北季候風會在星期五抵達廣東，週末的最低氣温只有18度。跟住看看華南地區的天氣。澳门、深圳、广州和东莞都是多云，气温是介乎20至26度。另外四个华南城市天气了，除了韶关有雨之外，其余城市都是多云，气温是介乎15至26度。最后看看四个主要城市，北京、天津、成都都是多云，上海有雨，北京最冻，最低气温只得-1度。好了，今晚的叮当天气预报就讲到这里了，下次再见啦，拜拜。